儿童益智玩具乐园，地上有许多玩具车，我们来认识它们的名字。消防车，消防车出发去森林扑灭大火。大拖车，大拖车变成变形金刚。搅拌车，搅拌车倒车修建水泥道路。导弹车，导弹车发射炮弹摧毁目标。翻斗车，翻斗车运输沙土，铺建道路。消防车，消防车架起云梯，救援被困居民。翻斗车，翻斗车运输材料前往工地施工。公交车，公交车前往森林探险徒步。越野车，越野车开启了越野特技表演比赛。压路机，压路机帮忙将道路压平。公交车，公交车载运乘客参观动物园。高速列车，高速列车载运乘客前往机场。